朝我要吃的小鸭子。哦，全部围过来了，看到我提到了吃的，看我。饿啦哈，就这么饿啦。你看我卖龙虾来养你们，然后卖了你们再继续养下一批的你们。哦，想吃了，好，来了。喂你们了哈，把谷子倒给你们吃了。4个位置的还是有点挤了，那准备换大食槽了才行。这个对他们来说太挤了，有些鸭子可能都会抢不到。我那只站不太稳的，早晨我来喂的时候有一只站不太稳的小鸭子，我还没看到啊，今天中午。现在都没看到，来我去找一下来，看有没有嘎掉。吃饱来，快点长哈。这里边怎么还有鸭子呢？忘赶了，这里边光给外边的赶出去了呢。这里边3个，这窝2个，这还有2个。天越来越热了，这蛋就照比之前都少老多了。我先给它撵出去啊，去！要不太能叫唤了，去，走远一点。这里是2个鸭蛋，不撵出去，它在这叫，说话都听不清。还是俩，又回来。这窝3个，这里还是3个，这窝2个，这里边2个。3个，这里边仨，这还有一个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。今天好少啊，就这么点儿。这里是4个，这窝没有，就这么几个鸭蛋了。这里有一个绿壳的鸡蛋，一个，这地方还有仨，3个，这还有一个鸭蛋，这造的粘的全是沙子。这里是1个鸭蛋1个鹅蛋，这还有一个鸭蛋，这还有一个，前面这还有一个呢，1个鸭蛋。这是4个鹅蛋，一共4个。这下边这块有一个鸭蛋，有一个，哎，看看这里2个，
2个蛋，这边有一个，这里现在是5个，加这3个，这就是8个。这有一个鸭蛋，这是泡水里边的都，一个，这个给它放一边吧，不知道泡多长时间了。看看这窝，一个绿壳的，这个一个，这里是5个，没有啊，这里边有俩，下边这是一个，哎呀，蛋整稀碎呀，看这，这应该是一个非洲雁蛋，这里边2个蛋，这里没有，它这有一个。哟，我的妈呀！你要干啥呀？你是不是飘了你？这家伙呢？去，起开！去！家伙对我发起进攻啊！我这一看，这里2个蛋。没了，这里一个绿壳的，这里边3个，哎呀，这里边有蛋，把这先捡了，这是2个非洲雁蛋，3个鸡蛋。他还跑这里来了，哎，行了，你先出来了，先出来，一个，2个，还有没有了？行了，这是假的，2个，这里边没有，这里边有个鹅蛋，看，哎呀，没够着，一个，这家伙还挺大的。这里边今天鸡蛋不少啊，这是一共是没数过来，这4个，一共11个，11个，这里边5个，这里又有软皮蛋了，又碎了，这就是软皮蛋下哪窝倒霉呀，3个鸡蛋，这里边6个，有2个，这里没有那个假的鸡蛋。你看，这有一个软皮，我看着没？细软，这种应该都是后下的，然后没蹬破。这要是白天下的，指定就得蹬破了。这里边4个，
看这里不少，7个，这4个，7个，这里边4个，这里又有蛋碎了。哎呦，这大家伙，看这大家伙，这大鸡蛋，刚刚是3个，这里还有4个，一共是7个。这里边3个，哎，3个鸡蛋。4个，这里有1个，不行，调整一下，要拿不下了。这又一个软皮蛋子，看着，给他俩搁一块儿，一会儿再回来拿。这里还有4个，这里边又有碎的蛋壳。哎呀，这造的呀，4个，一共6个。6个鸡蛋，一会儿还得给这趴窝的鸡抓一下子，不能让它搁窝里趴。这里边4个，现在趴窝这鸡是一批接一批呀，你前脚抓起来，隔2、3天又出来了。这里边5个。哎呀，这造的，瞅瞅来，我都磕了。这3个，6个，这个也是蛋壳可薄了。这里边5个，这里还是5个。7个鸡蛋，哎，4个，3个，这里边4个，哎呀，这里造的，这埋这里边1个。这是4个，这还有仨，一共7个。这里边的草让他们给爬了稀烂了，没了。这里边2个，这里有一个绿壳的，这里边一根草都没了。这里边4个鸡蛋，4个，这里1个，没有，这里边2个，3个蛋。
没有。他这有4个，一共8个。这里也碎了一个，这种就是那沙皮蛋，蛋壳就非常的薄，就是比软皮蛋还能硬一点。哎，这下边有蛋。哎，这是一个非洲雁蛋，这里边3个鸡蛋。这里俩，一个，完事儿，数量还行，就是碎的太多了，像这个造的都没有蛋样了。完事儿了啊，咱就收工了。明儿见吧。